圆圆的，圆圆的，弯弯的。其实也讲表人里头面嘛都嘛嘞，长长的，长长的，细细的，短短的，短短的，嘟嘟的，小小的，小小的，滴滴的，大大的，大大的，叽叽的，红红的，红红的，腻腻的，腻腻的，白白的，白白的，飘飘的，黑黑的，黑黑的，美美的，高高的，高高的，细细的，绵绵的，矮矮的，矮矮的，补补的，补补的，胖胖的，胖胖的，娃娃的，其实也讲表啦，瘦瘦的，瘦瘦的，病病的。这个表里头就係呢些東西嘅表嘛，一樣當為呢表裏表達起嘅，這個表裏邊ဖြစ်ပါတယ်。အားလုံးပဲအဆင်ပြေပဲလို့မျှော်လင့်ပါတယ်。拜拜。